有那么一部分人睡觉时老打呼，自己睡不好还影响别人，当心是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。打鼾可不仅是睡不香的问题，睡觉打鼾有良性和恶性之分，严重的会危及生命，看看自己是哪种。一、打鼾有良性鼾症与恶性鼾症之分。所谓良性鼾症，其特点是呼噜声比较均匀，而且易随着睡觉体位的变化而发生改变。而恶性鼾症不仅是呼噜声很大，而且还会打着打着就喘不上气了，顾上一会儿，甚至是几十秒之后，又突然大喘气似的发出很大一声呼噜，重新打起来。良性鼾症比较普遍，大约80%左右打鼾的人都是这一类。一般来说，虽然会影响睡眠，但是不至于有生命危险。而属于恶性鼾症的人，在医学上被叫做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，是相当危险的。如果发生呼吸暂停的情况，就有可能会危及生命。二、判断是否属于恶性鼾症的方法。属于恶性鼾症的人，往往在白天时常感觉头晕乏力，很疲倦，随时都想睡觉，但即使睡觉后再醒来，也不能感觉到精神抖擞。还有最重要的一点是，睡觉时常会因为喘不过来气，突然被憋醒，而且在睡觉的时候经常感觉到胸闷或是呼吸困难，且通常患有睡眠呼吸暂停综合症的患者也有高血压的问题。另外，肥胖、吸烟、喝酒的人也更容易患上恶性鼾症。三、恶性鼾症危害大，需要及时就医。当睡觉时发生呼吸暂停后，睡眠结构变得紊乱，呼吸气流会发生中断，患者随之会出现缺氧和高碳酸血症，造成全身多系统的损害。机体缺氧不仅会引起心律失常、心血管损伤，造成血管硬化，还会增加脑卒中的发病风险。而且睡觉呼吸暂停也是高血压的独立危险因素。呼吸暂停时会引起心率加快、血管收缩、收缩压增大等，严重的打呼噜还会造成心脏功能的早期损害。高血压、冠心病、心律失常、糖尿病等都可能发生，对人体健康的危害非常大。好了，以上是本期的全部内容，有兴趣的可以点击下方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